一杯热酒问长空，山河万里笑谈中，恩怨情仇皆消融。心归何处谁是同？寒暑经年几风光，金戈铁马笑长空。只愿此生化作风，吹散人间万古痛。此北京苍穹，今孤勇，今离别，今归舟。就算有3000个日月春秋，够不够饮尽这杯太平酒？来了一个惯会折腾声势的九郎君还不够，如今又来了个败家之贼。哼！神虎子自家便是声势之，在睦州，在宁海，那是恶声远扬的酷吏。是，国家这是不要台州了吗？九郎君这几月来，杀了2个知州，1个县令，参掉了几10个州县官。崔明府，魏司马，久闻明府曾随九郎君南征福州，欧阳宽之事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当时下官亲眼所见，益州知州如此草率行杀，合乎法度吗？九郎君当时行的是军法。军法行的是这，看看这。原来如此，崔军追随九郎君日久，自是知晓郎君的脾气秉性，喜怒好恶。可有教于我等同僚吗？对。九郎君乃王室贵胄，虽然年轻，做事却不必烦难，亦不肯推卸责任，通下情，能决断。否则，南征福州，那是2国生死攸关的大战，大王也不肯将4、5万大军的粮秣辎重诸事托付于郎君。唉，苦也苦也，果真是狠角色呀！通下情，这是不肯垂拱而治的。能决断，这是说他敢杀人吗？对知州行军法，这分明是那帮裘拔武夫的乱政之行啊！阿兄，你走太快了，我都跟不上了。阿兄，阿姐都回来了，你怎么还是心事重重的样子？哎，阿兄，这次阿姐回来，是不是就是要嫁人了？杭州那边都没下聘礼，你阿姐如何嫁人啊？那这次姐夫回来，是不是就是来给我们下聘礼的？眼下还不能叫姐夫，小夏阿娘说你。是了，等真正下定了聘子，那才真的算是姐夫了。这世上哪有自己给自己下聘的道理？阿姐，阿姐，阿兄，三哥，阿佑，你怎么长这么高啦？那是阿姐有多久没见阿佑了？对了，阿姐，阿娘等了许久了，快去。我先去给阿娘行礼。
九郎，三哥，劳累了。哎，没事。带礼物了吗？带了。询问。有我。啊，这些是果子、腐柑，王都冬季的时间水果，也就这些。三哥和岳母久居岛上，给你们拿来尝尝鲜。就这些。哦，你此番不是来下聘的。六郎如此行事，是要羞辱母亲吗？三哥，如今家里日子过得实在是紧，事情又多，私事只能往后拖一拖了。母亲吩咐，若你是来下聘的，纵然不合礼数，也请桃花院中叙话。若你不是来下聘的，看在两代人的交情上，允你上岛，他却不便见你了。三哥，我此番来实在是有事相求啊。官人，家中有客来访。沈兄，如何这身装束？郎君呢？郎君有事体要办，需晚上几日。我先微服过来看看情形。台州上下，如今已是风声鹤唳呀。官人，有客来拜，是判武县阙税地界兼知烟田上司公事谢大使。见。听听他说些什么，看看他意欲何为。好，请谢大使偏听叙话，奉茶。诺。子谦，若有礼相送，只管收下便是。翠君追随九郎君最早。素为郎君信重，谢某有意独谒郎君，又恐唐突孟浪，还要劳烦崔君引荐一二。此事，崔某不敢贸然应承大使。待得郎君到了州中，崔某代大使向郎君禀报。至于是否能见，却非崔某所知了。能得崔君在郎君面前一言，已是足感大德。这是上林湖的秘色药，一个瓶子的价钱，便能在临海县买下300亩水田。这还是丰年，若遇上灾荒之年，1000亩也买得来。这东西国有名典，臣恕不得用，只有宫中和宗室用得。使者僭越，一条罪状。谢某这个大使，便也当到头了。这有什么？谢家是800年的会稽望族，东汉时便做过荆州刺史，举荐的人是写《汉书》的班固。你方才说国有名典，那名典是对这等绵延13朝的豪门世家用的吗？礼崩乐坏，我吴越不是中原。300亩水田，便是300顷，也不过是他谢家一个房头的产业出息。大王和郎君穷得连宫室内的金帛都恨不得刮下来送去汴梁充作年贡，可他们却富得流油，一出手便是600亩水田的礼。吴越之地呀，如中原的那般日子，
只怕是不远了。穷到这个地步了，小弟所言绝非虚假。六哥和七哥是实在是没法子了。本来想着将那山岳社给抄了，拿得一笔横财，将眼下的关口给应付过去。可谁知道那程昭月一把大火，将总社给烧了，连同各个分号铺面的账簿烧的是一干二净，倒是留下了一本礼金簿子。从尚书太尉到下面的主簿、都头，零零总总，记了几百个朝廷官员的名字和数目。六郎不查吗？那礼金簿子上第一个名字，就是当朝大司马胡令公。六哥如何查？再就是那些地方豪门近几年的走动来往，金额数目，程昭月一笔一笔记得是清清楚楚，骇人听闻，不寒而栗。那你此番来，是六郎的意思？不是，六哥太累了。旁人可以站在边上看他笑话，可我却不能。我是自己要来的。我想找三哥和岳母，看能不能看在真娘的份上，助小弟一把。张良知道吗？他没与你说。我问了很多遍，就是不肯与我说。哼，他那个傻子，满肚子的心思都写在脸上了，以为自己不说，别人就猜不出来。你本来就没什么好猜的，这是被外放到台州做知州，那这明摆了，就是为了让他去填台州先征后粮捅出来的大窟窿。前些日子为了凑新年贡，连同府上那些瓶瓶罐罐、丫鬟们、婆子们头上戴的、身上配的，一股脑全送进宫里去了。可他又不是什么神仙，变不出那么多个金银两米，除了求安娘援手，他也想不出什么别的法子了。你的也都送进去了啊？只有我的东西他一样没动。50万户2米，母亲不会答应的。三哥，那可是10几万人1年的生计指望啊！道理没错，可道理又错了。啊？你既然是来求母亲相助的，那自然应该先问问母亲的道理是什么。黄龙社行走海上，行的是商贾之事，做的是往来生意。哎呀，三哥，我此番来不是要岳母和三哥平白的帮我，我不是要啊，我是借呀。年力太多，小弟不敢许，可3分力，小弟这个做知州的，还是能做得了主的。那还是你的道理。你以为说生意买卖，便是循着母亲道理行事了？生意买卖，确实是母亲道理，只是要看是什么生意，要看是何样买卖。那依三哥所见，岳母大人，他想做的是什么样的生意买卖？这小子倒是会想，居然将主意打到老娘头上来了。阿娘，阿娘，阿娘，你这回要是不帮他，他可能真的要跳海了。跳海也是他自家要跳，又不是老娘逼他跳的。再说他跳了，心疼的也不是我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阿娘，要说自家人帮自家人啊，这到现在了，定子聘礼都还没交，便不算是自家人了。这个忙没有白帮的道理。他现在没有钱。要说是生意买卖，咱们黄龙社有黄龙社的规矩，没有10倍以上的利，这生意也罢，
买卖也好，咱们家啊都不干这个事儿啊。阿娘，台州5个县，10几万的百姓全陷在这个窟窿里了。阿娘即使有余力，便不能帮一下吗？全当行行好事儿，为女儿和阿佑积点德行。这就是我要说的第3件事。这些人若说是这个小子的亲族故旧，这生意做了也就做了，不赚钱倒也赚些情谊。可如今呢，这10几万人，他是吴越王的子民，他们种了地是给吴越王交税。咱们黄龙岛家业再大，要去向这些人施恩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咱们家是要夺钱家的东南基业吗？九郎是个好孩子，知道心疼穷人，怜悯那些日子过不下去的人，说明这孩子心肠软，心思正，这些都是好事儿。但是有一条你得想明白了，他虽然姓钱，却并不是吴越之王。还是说，吴越王的位子，他想争一争？他这个性子如何当得了国王？再说了，他也没有这个心思。阿姐，若姐夫真成了吴越君王，那便不是当真如书上所说，穆侯而冠了。你说谁是猴子呢？不管他是不是有这个心思，不管他是不是这个性子，哪怕他是只猴子，那又如何？这些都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现在杭州城里那些老家伙，怕是已经明白了，这只上蹿下跳的猴子，已经有这个资格了。你想不想当吴越国的王后啊？这才是大生意，大买卖。父亲，杨大回报，七郎君今日离开了子城，便进了袁大参的府上。看来袁大参拜相的事儿，大王已经想定了。湖州那边是谁在盯着？啊，是长久。八郎君昨日抓了一个妖人，判了一个妖言惑众，逐出了湖州。让他不必盯着了，他没资格了。派他去台州，去盯着九郎君吧。诺。吴越，日子不好过吧？蒙陛下垂问。去岁，国中遭了飓风，暴雨连日，道路、田地、房屋悉数毁坏，百姓死伤数以千计。我王深体陛下宽仁爱民之至义，不敢以共事之苟全而夺生民之休戚。故此有教于国中，倾府库之财，尽仓廪之机，广为赈济，并捐免全境钱粮1岁，使黎庶休养生息。然我王视大国之心，效天子之诚，不敢稍加减役，遂依故事，竟银券各10万两匹，为纯储有欠，见以杂色。臣待我王向陛下
请罪。救援福州也花了不少的钱吧？回奏陛下，越民皆为汉臣，本有扶救之意。我王元敏既为保境安民，更彰天子威德，不敢以锱铢之力而弃臣手之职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在国中任何官职？回奏陛下，臣天下兵马都元帅府判官慎温琪。这是个专管出使贡事的官吧？之前所任何职？回奏陛下，入元帅府前，臣为知温州军府事。也是一方牧首。你且起来吧。谢陛下。你家大王安否？蒙陛下垂问，我王身体康健。朕的右卫大将军安否？回奏陛下，九郎军征战福州有功，斩首70级，我王加赏其功，已迁为台州刺史了。朕没听错吧？你家那位小九郎斩首70级。想不到吴越连这位小九郎都派出大帐看着你。九郎君嘛，非常人非常事。如意公，如意公有礼，晚辈郭荣。申文琪见过大将军。九郎在信中对先生多有赞誉，诚以失礼待先生。荣与九郎虽无骨肉之亲，却有同袍之谊。九郎之事，便是郭荣之事。今日晚间，荣在藩楼正殿为先生设下一些便言，还请先生不吝赐礼。如遇先生远来，本当盛宴扫尘，可如今国家草创，百事艰难，荣等只能略备匪酌，以尽地主之谊了。先生有所不知，5日之前，陛下亲自下诏请求。哦，今虽没收国书不足，就连粮食都不够。如今不要说京中的宗室、公卿在职是相符，就连宫中的酒都禁绝了，只能以茶代酒。实在是怠慢先生了。世道艰难，本应如此。请。先生，请啊。东南富庶，即便是遭了灾，一时困窘，可是，在实用之事上，还是胜过中州百倍啊！若能增益往来，互通买卖，对于两地民生得以互济，这何尝不是一种美事啊？吴越偏鄙之地，地狭民穷，物产不丰，恐无余裕以奉大国。如遇先生误会了，不是朝贡，是通商。奈何道路不通，中间又隔着一个南唐为拦路之虎，虽欲往来，实在是有心无力呀。陆路不通，海路却是通的。
我在想，若能够在莱州设一榷场，以三司抵调之，专营吴越往来的货役，不知可行不可行？赋税几何？10税1。太高了1/10的税，还算高吗？如玉先生，朝廷财政艰难，所以说太高了。从莱州到京师，要穿越10几个州县，途经几10处吏卡。这还只是各州县地方所设的官吏，若是再加上那些未曾记在三司离册上的私兵少卡，怕是100、10处也不止啊。10成的货从莱州运抵京师，便已去了5成之多。如玉先生，末将有一事不明。小乙哥方才说要在莱州建榷场，那货物到了莱州地头，便应该在当地便转卖掉，为何要拉到京城？如今有能力做买卖，买得起这些大宗货物的，不是攀附权贵，便是自家就是权贵。而这些人，大多都住在京师。请恕末将愚钝。来，如玉先生。历来宗室出镇州郡，皆加刺史衔，约某州刺史。唯独九郎君来台州，却不是刺史，而是知州。诸君，可知为何？知州不是刺史吗？怎么是知州？这是为何？这不是成立。此乃王都丞相府的郭大参给本官写的亲笔信。信中说的明白，九郎君在王都闯了祸，搅闹朝堂，连大王都气病了。他此番来台州，是被贬来的。是被贬来的。诸君可以放心了。一个获罪出之地方的宗子，若是敢要在台州治下声势兴风，本官第一个不答应。郭大参也不会答应，大王更不会答应。这我等就高枕无忧了。我等保境安民有功，就不怕，不能失礼嘛。要你准备的东西，可备好了？启禀司马，都准备好了。郭大参不是说九郎君是获罪被贬来的吗？大参是说了，九郎君当殿开罪了军中，故此大王震怒，将他贬来了台州。那为何又要？大参还说要我等小心侍奉。这位郎君连开罪军中都不忌讳。程昭岳之变，手持王教兵符孤身一人入孝慎大营，连同将主和下面的几镇指挥使副军头，一口气打了10几位军将的板子，立位夺郡。他此番来台州，是来替大王收拾之前沈崇岳、高许他们留下的烂摊子的。那司马刚才为何？我为何只说前面一句，后面的这些话都不说？动动你的脑子！沈虎子这几年在宁海忍了多少愤懑委屈，如今他攀上了九郎君的高枝，一飞冲天，以长史之资重返台州，连我都被压过一头。咱们手里若是没有些拿得出手的硬东西，日后如何在九郎君面前立足？那岂不是要看着沈虎子一个人得意了？方才此处这些人，
便是咱们在九郎君面前的谨慎之见。司马英明，二位请，二位请。哎呀呀，那好，如此便多谢两位都头了。下官一定。放肆！都头二字，咱们可应承不起。兄弟们都知道，中顺都只有一个都头，就是九郎君他老人家。哦，哎呀，您瞧下官这张嘴，那便是前世的冤孽，平地里都能犯了九郎君他老人家的讳。下官回去一定把它撕烂了，给郎君还有二位军头谢罪。哎呀，使不得呀！使不得！二位军头，请，都去。对，有空的话去我那边喝点老酒。好，感激不尽。好。头，过来！你们干嘛了？啊？刚才那是人谁呀？啊，那个林海。啊！哎，林海魏国强。对，林海魏国强。什么林海魏国强？看清楚了，林海魏国强。林海魏，给你俩下跪，还磕头，跟我见。咱们也回礼了吗？头儿，树皮绳子拴的大钱儿常见，杂色绸子时不时也能有些进项。真金亮银，没见过吧？他说什么了？说了很多。哦，说他当这个官不容易。啊，沈大夫在的时候不待见他，后来崔明府3天2头就得骂他一顿。还有，他现在这个官啊，是州里魏司马那儿求来的。谁知去年过年他瞅着羞涩，上的年礼薄了些，魏司马就挑了理，1年都没让他进前说话。对，还有，他那个浑家是谢府的女史，也是个没用的，半句可信的话，他也递不进去。说有用的，就为这些有的没的，他会平白给咱送这许多金子银子？说话，什么说话？这是每年说话。对，每年说几句话。哎，对，每年说几句话。每言几句。对。九郎君前每言几句。对，就是这个。他要什么？说了吗？这我记得。县城。祝县城。啊。祝县城。祝县。临海县祝县城出缺，他是想由临海县尉进卫县城。对。哪位是陆都头？副的。陆某是副都头。崔禀府有请陆都头，随我来吧。提举。末将等请提举金安。起来吧。谢提举。
郎君举荐，大王亲见，相府出闸。沈兄如今已是台州别驾。既然已经来到台州，何苦住在别家？哎呀，要是崔明府这房子不够住，咱们寨子里空房子多呀，就是简陋些，怕委屈了提举。是。谁？林海卫，葛强。这是送给你们的？啊，不，是送给九郎君的。陆都头，前厅歇息。付他。葛强任临海卫已有5年，局主是台州司马魏伦，县城朱元成上个月签为宁海令，此人便四处奔走门路，想要补上县城这个缺。此人是个尴尬人，出身不高，养父是个游郎，原本姓谭，做了官之后又执意说自己姓葛，是鲍朴子的后人。生父身故的早，他的寡母和他被族中吃了个绝户。子嗣尚在，如何成了绝户？他的寡母原先做过婢子，生父夜宿别家，侍奉了一宿，次日便回转了，后来发现怀了身子。他的生父未及娶妻，便过世了，房中却留下了2个庄子和一处铺面，族中自然不肯认他子嗣的身份。夺产除户，此人官甚如何？那都没听过别的什么。如今这个县尉也是贿赂魏伦买来的，这不，如今又来买县城了。这别人的门路都在子谦这儿，他却别出心裁，寻到中顺都去了。此人不简单。10税一，太高了。杭州的博弈物便是10税一啊。杭州可以，台州却未必能成。阿座，一者谢三哥，杭州乃是吴越王都，前王自家就住在城里，有财力买船出海做生意的宗主，在朝中要么依附权贵，要么自家便是权贵。是，在宁海设博弈物的确比不得杭州，不过细细算来，便宜之处也不是没有啊。我来之前查了户部的价格库，王都每岁纳税造册的货物10成里有7成8都来自杭州博弈物。这些货物当中，留在王都就地发售的只有4成，其余6成都流向了王都周围的州县。这6成当中，东府占了3成，东府的这3成里，只有1成留在当地，其余2成都流向台州。至于明州，明州辖下各县，所有的店铺集市，挂的都是我黄龙岛的黄龙旗。山岳社全盛之时，有78处分号铺面，唯独在明州境内，一家都没有。我们不用给前王缴那1成的税，更不用上下打点那多出来的2成。山岳社的货，平白比我多出了3成的损耗，售价上便至少要高出1倍去。可现在没什么山岳社了呀。来，做生意要知己知彼，更要有自知之明。以黄龙岛的人力物力，掌控明州6县的货流贸易，已是吃力，再要谈心，那便是人心不足蛇吞象啊。其实你与真娘的婚事若是得谐，2家人做了1家人，你说的局面
也未见得全然不可为。只是，只是什么？真娘与你或许算得一家人，可黄龙社与前王，却依然算不得一家人。除非你来做前王。阿舅和阿娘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你阿爹当年欠了我阿娘一个名分，我阿娘如今想从我身上讨回来。那你呢？你怎么想？没意思。没意思是什么意思啊？没意思就是没意思啊。其实，他们的意思我也能体谅得。这天底下，哪有不疼爱儿女的父母？只是你知道，有些事我是万万不会做的。你要是觉得心有不甘，此刻就可以跟我说出来。我为什么要觉得心有不甘？你记着，从我12岁开始，我心中惦记的是钱家九郎，不是什么吴越前王。你听好了，我不想做什么王后，因为我觉得没意思。其实，我阿娘也不想做什么王后，因为她也觉得没意思。那她都觉得没意思，为何还要阿舅来试探我呀？让她自家去做，她觉得没意思。可是她觉得让你我去做这件事儿特别有意思。可是我觉得。他觉得让我做王后这个事儿特别有意思，便逼着你我去做一件我们俩都觉得很没意思的事儿，这事儿特别没意思。哎呀，可台州怎么办呀？除了此处，我实在想不到还有哪儿能借出来50万斛粮米。你求求我，快求啊！求你便有用了吗？几万里冲山去，几万里大江奔腾，几万里战马嘶鸣，几万里此情无声，几万里陌上花开，几万